范冰冰被封杀了。范冰冰现在是被盯上了，各种官方宣传都已经撤掉了，就连她参与出演的新电影也受到了波及，从宣传海报中消失。这部电影投资方资金链断裂，投资方老板也成了红 SE 通缉犯，片方要重新上报有关部门同意，并且还推迟上映时间。二，吴昕不与艺人恋爱。吴昕谈了自己之前的一些恋情 CP 宣传，趁自己从来没有和艺人谈过恋爱。吴昕人气不高，想有所发展肯定会做一些通告宣传。他很喜欢拍戏，私下接了很多客串的资源。三，倪妮资源宝。倪妮和井柏然分手后，两边的宣传等人脉都剥离开来了，不像以前混在一起。倪妮这两年的资源真的很有起色，尤其是接连的电视剧资源制作都备受大家关注。最近倪妮正在接触一封杂志封面的资源。四，唐艺昕怀孕。唐艺昕和张若昀感情稳定，也都见过彼此的家长。每次唐艺昕穿宽松衣服都要传一波怀孕的消息，其实两人可都处在事业的上升期，忙于各自的工作，结婚生子还没有提上日程呢。五，陈汉典迷电竞。陈汉典这两年的发展还不如当初在康熙的时候，人气曝光率都很低，能接到一些影视剧作品的资源大多也都是配角，戏份很少。之前陈汉典接演的爱奇艺出品的一部电竞真人网剧月中就要上了。六，如懿人喜开司。两部作品都是清宫乾隆时期的背景人物场景以及礼仪，其实根本就是没有差别的，无非是两边的撕逼等剧情不太一样。要说抄袭，这历史背景一样，根本没法区分的。如懿传这边还在争取上星播出，并没有走网播的路线。小表辈们想看谁的爆料，或者是想爆料给姨太，都可以在评论区回复，不用客气啊。八爷那边有大八卦，今天有说赵薇封杀大秘密，邓紫棋想嫁入豪门，张艺兴遭群嘲，邓伦被小花争合作，王一博接戏男的大爆料哦，快扫二维码过去瞅瞅。八爷今天22:50推送的爆料超带劲哦。